好 ，Go。我今天要念我和世界的孩子不一样的生活。我们住在的台湾是在，我看一下，嗯，台吧，这里，这里就是台湾，嗯。画上我的画像，我不想画。我和世界的孩子不一样的生活。这是我，我是李佑轩，今年八岁。狮子听到了，抓背等你。见面打招呼时，我会说你好就可以。这是我的家人，我跟爸爸妈妈还有弟弟还有我住在一起。这是我的宠物，我没有养宠物。鱼算不算鱼？不算鱼啊。鱼，可是它没有名字啊。好。他们是我的宠物，他们是鱼。他们的名字叫做某某某。好。这是我的家，我的家是一栋监狱。乱讲。我的家是一栋透天的房子。透天的房子。他位。位在。嗯。他位。高雄市男子区。好了，停，不能讲，慢录音会录进去。城市是北高雄。嗯。就是我窗外的风景可以看见，隔壁伯伯。可以看见隔壁伯伯的衣服。好。然后听见小鸟的吱吱喳喳声。好。我穿的衣服是，裤子。我平常穿的衣服是裤子或配衣服，不然就是穿洋装。我吃的早餐是，抓饼、萝卜糕、蛋饼、煎饺。感觉我这样子。你觉得他们这样子吃得完吗？可以啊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好好笑，只有一些血。好，三分钟了。这是我平常坐的交通工具，如果不是太远，我会搭车子。如果比较远的话，我会搭火车或是高铁。好。这是我的教室，我的教室有26个学生。我的课程有国语、数学、生活、体育、英文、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音乐跟生活跟国语。我的老师他叫做王美琪老师，他已经教了不知道。教你多久？一年级。嗯。一上学，我通常吃的午餐都是，在家里吗？学校或者是在家都可以。吃玉米什么的，那我都忘记了很多哎。在家里会吃。烧肉饭，意大利面，然后还有咖喱饭。我平常在我吃常吃的在地水果和就是蔬菜，我吃葡萄、莲雾、苹果，然后蔬菜是，我想花椰菜、肉香菇、
我的休闲活动是什么？画画。好。你要讲完吗？很多呢。画画。跟没有人。自己画。擦桌子吧。好。就擦桌子就可以了。嗯。我的晚餐是烧肉饭，或者是咖喱饭，或者是只有，或者是我想一下，应该就没有了吧？面吗？面。嗯。我的厨房是有，琉璃台，然后两个瓦斯炉，然后很多个锅子。然后我用炒菜铲要煮饭的。休闲晚上都会做什么？晚上休闲会，晚上吃完饭都在干嘛？玩。嗯。然后去四德换玩具。我最喜欢的书是。现在在看的这本。什么声音？不知道。我睡觉的地方是二楼的水果床铺。妈咪看，还有图案的。然后就是这个。嗯，是我不知道最后该怎么说。照片，这个照片，这个我不看不懂。嗯，那他要你贴你的照片吧。可是我没有照片。嗯，那没关系。阿爸。嗯。你看他，这是男生，为什么头发？女生呢、啊？这是他阿姨啊，他写跟他阿姨，他不知道写。哦，真的。对吧？啊，你知道吗？我还以为这些都是台湾的。蒙古人。蒙古人是说什么话呀？不知道，中文吧，还是蒙古话？中文吧。中文。嗯。你的地图，这张地图，我只有去过日本。嗯。还有大阪，还有京都。嗯。还有。冲绳。冲绳，还有香港。嗯。还有。台北，还有台东，还有宜兰，还有嘉义，还有垦丁，就这样子。北海道啊？啊，北海道是哪里啊？哦，对，我有去过北海道。北海道，这个是什么？书啊。世界的孩子不一样的生活，这是另外一本。同一本啊，他在介绍作者的。他作者长这样。嗯。我要找我们台湾在这边。嗯。拜拜。哎，你一直看这个。好了。拜拜。